骨折后的第三天，终于可以打石膏了。嗯，他们是来陪张姐看病的，他们是陪陈妈来健身的。才发现我原来这么自闭。那肯定啊，这里很方便的呀，这里要练出什么毛病了，直接你去。Later， 终于等到我们了。医生，你干嘛？你手怎么了？磕到了。哎呦哎呦，我也到。时间裂缝里看到了我，泪点滴答着爱的那些我。请在地球上靠近一些。乌云卷着以后，跳进平行时空，那些我，旅行中的你我，会胡乱穿梭。下次不然他不同的，然后下不然他可能。进不进的？哦，我看到都要哭了，太难受了。交换一声是我非我，苦与乐，一年之后再见，马上就好了。虚名的晴空，如果我们紧紧抓着，结局一样不懂，才叫无奈。被吓到了，好了，弄好了就好了啊，行。送你一朵小红花，开在你昨天新长的枝桠，奖励你有勇气主动来和我说话。不共戴天的冰水啊，义无反顾的烈酒啊，多么苦难的日子里，你都已战胜了它。